跟女生很会，跟男生很左右，那你就多找男生讲话啊，你知道吗？那个东西叫做什么？你要踏出自己的舒适圈。你们知道什么是舒适圈吗？来来来，来来来，你看哦，譬如说这是你擅长的，对你，譬如说你这里面啊，对不对？你很会，譬如说打星海啊，对不对？很会画画啊，好，擅长跟女生聊天，对，这就是你的舒适圈。然后呢，譬如说今天这边有另外一个圈子哦，这个叫做，这叫做擅长跟男生聊天，这方面你就不太厉害嘛，对不对？你就只有这么一小块的能力是擅长跟男生聊天，对？怎么不见了？那你这是你嘛？那擅长跟男生聊天这一个你只框到一小块，这不是你的舒适圈嘛？那怎么办？你就要去跟男生聊天啊，那男生跟男生聊聊天，一直聊聊聊，你的舒适圈就会扩大哦，你就会变成这个样子。等下用粗一点好了。对，你的舒适圈就会扩大，比如说你就变得这样，哇，变得更厉害了。你就会变得比较擅长跟男生聊天。没有，刚刚有人说他擅长跟女生聊天，但不擅长跟男生聊天、啊。来。就很像是，譬如说你很会打，你不譬如说你今天，譬如说像，我觉得我很会打即时战略嘛，那打即时战略游戏可能就是我的舒适圈，然后我不擅长玩射击游戏的，射击游戏对我来说就不是我的舒适圈，但是我为了要变得更好、更厉害，那我就要去尝试去做一些我自己不擅长的东西，这样我的舒适圈就会变大，这样。就会越来越厉害，这样，懂意思吗？不懂是吧？没关系，我也不知道我在说什么。